贺主已经连续两天没理我了，我是不是做了什么事让他误会了？我是不是做错什么事情了？疯狂踩雷的钱开义，钱开义，你对我是不是另有企图啊？哎，我总算明白了，你不会是因为我给你做了人工呼吸？你说什么呢？就以为我对你有别的意思吧？神经吧！不是你的错吧？钱开义，你再这么不正经，别跟着我们了。要不咱们猜丁壳，一局一胜，输了你就来拍照。你再不回我，就别怪我替你做这个主了啊！我们的静静长大了。静静，静静，静静应该是你的小名吧，我以后也这么叫你。哎，静静，你能离我远点吗？求你了，你能不能别再叫我静静了？怎么了？俊俊根本不是我的小名。那为什么阿爷叫你俊俊？俊俊是我弟弟的名字。我弟弟在八岁的时候已经死了。对不起。像他这种人，一看就是自大、自妄、自以为是、自作聪明，主要是自恋。我最讨厌自恋的人。你这么讨厌我，是因为高中的事情吗？你谁啊？没人跟你说过不能乱动别人的东西吗？这本是你的，这歌词是你写的，关你什么事？那都是往事了，不用再提了。以后，哎，我在帮你呢，小袁，赶紧啊！啊？人家喜欢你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让你当着全校的面前难堪。哎，那行行过来。哎呦！我看看这是什么玩意儿！我真不知道给小袁送星星罐那个女生也是你。你说啥喜欢小袁啊？你哪只眼看到我喜欢他了？听。风的旋律。这日记你还留着？你翻看我的日记看，我有哪个字写着我喜欢康子元了？认识他人都知道，他是学校篮球队的九号球员。这是小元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我根本不喜欢康子元。你帮我关门。何顿，别生气。何顿，何顿，没事，何顿。我等你消气啊，我等你原谅我。你总得给我一个补偿的机会吧。你看，你初恋没了，你初恋没了，你初恋没了。那要不我把自己赔给你？你要是真想补偿我的话，你现在就给我让开，别挡道。